In Xiping County of Central China's Henan Province, a high-standard farmland demonstration area was put into operation last October to apply the latest big data and smart technologies to agriculture. A group of young agricultural technicians has been invited to join the project. 我叫王英凡，2000年出生，毕业于西南大学农业资源与环境专业。2022年毕业后就来到西平县高标准农田项目，主要负责的是大数据系统的操作，还有农田灌溉相关的事宜的管护。我叫王仲奇，99年的，我毕业于华北水利水电大学，我学的专业是工程力学。我来到西平县从事高标准农田项目已经1年多了。我叫柴小林，94年，我毕业于河南科技大学，我学的是植物保护专业，我主要负责的是田间种植管理工作。眼前这个系统是基于大数据、物联网、5G 技术集合成的一个高标准农田智能管理系统，它可以远程的控制我们的机械进行农事活动，然后同时可以监测我们田间的病虫害等情况，还可以通过大数据遥感技术对作物的生长情况进行一个监测。这个高标准农田项目打破了我对传统农业的一些刻板印象，它有着这个先进的信息化智能平台，富有科技感的这些灌溉设备，这些都让我们的农田管护工作量大大缓解。过去像这么大规模的土地，需要几十个人来巡田进行管理。科学的信息平台，我们坐在办公室，几个人就可以完成这个田间精细化管理。